小陈故事，你猜猜我在干什么？今天我要干件大事，就是大家期盼已久的这个，期盼已久的事儿。行吧，走。你跑活啊你？据说呀。你的眼睛。我好像快办了，我正在孵化呢，兄弟。哎，放哪个？放那边，不行，停下来，怎么会有人这样子都好看的？好了，那就下一个阶段再见，我先吃饭了。哦，又开始了第二轮，吃完饭。那个，你说那种如果要是蓝色，然后它边上是白色，会好看吗？就是完全蓝色跟白色分开的吗？可是应该是那种蓝色。非常饱满的，对，就非常正蓝色的，感觉会有点两次，然后再挑两次。嗯，你说，都变了，对，两次都。我要回吗？不用回，就哦，嗯。看来大家这个记性踊跃的评论啊，紫色，紫色，天哪，我染过紫色。此时此刻，对，限定一个小时的紫色，但我其实染过紫色，他就应该好好关注我。红色染那么多次还是染上，橙色要橙色，不，什么颜色什么颜色？不告诉你。红的、蓝的、红的、白的、蓝的、灰的。又想，你大家都想看我染红啊？但我其实自己最喜欢白发，有白发，有白白点。哎呀，我不染红了。红发，红发。先上麻将，看看这里进来不干净。那，那이거만이하고이만이하면근데그조금써는거添고씻으면무슨일이姐姐这个速度让人产生怀疑。这个最后呢就变成了这个样子。对，它这个是有点浅浅的渐变的，不过用心，真是。好嘞，那就这样，太晚了，我睡觉，明天还赶飞机。但我在想，明天要不要？因为这个稳重的男人脖子有点神秘感，我是不是应该戴个帽子什么，就不让大家看见我？但我这小胡子有点性感。好嘞，那就这样，晚安。What?